疫情期间，很多明星在家里面开直播，人气女团 TWICE 也举行了线上记者会，回答媒体跟粉丝的问题。周子瑜跟其他团员们在直播中回顾先前的表演，还有舞步，也宣布了即将回归的好消息。哒哒哒哒哒搭配清唱配音，人气女团 TWICE 包含台湾成员周子瑜一身淡蓝色气质服装，在台上跳起舞来，回顾他们先前练习的舞步。精彩的心受到疫情影响， TWICE 成员们这回在 YouTube 上举行线上直播记者会。더많은분들께서더성장하는모습을많이보여드리고싶어요음악적으로도그렇고무대퍼포먼스면에서도더성장한 TWICE 를보여드리고싶습니다回答媒体和粉丝们寄去的问题 TWICE 也在直播上和大家一起回顾表演除了29号开始每周发布线上重温演唱会影片，更是宣布在6月1号即将回归的好消息。疫情期间，各国明星也没闲着，宅在家开直播和粉丝互动。皆さん元気ですか？私はね、すごい元気もりもり。露出邻家女孩的甜美笑容，近年高人气的日本女星有村架纯直播上问候粉丝。男星木村拓哉也上传影片教导正确洗手方法，呼吁大家一起勤洗手，共同防疫。日韩群星线上各自开辟舞台，陪着粉丝度过疫情。记者张元编译。